佛陀在世时，因有比丘犯戒不作忏悔，佛陀便将说戒之职交给僧团，不再亲自说戒。由此，阿难尊者请问道：“世尊，毗婆尸如来出现于世时，圣众有多少？经过多久，圣众中生暇慧？直到迦摄佛时，弟子多少？云何说戒？”佛陀开示道：“91劫前，毗婆尸佛出世，三会圣众。第一会时，比丘有168000圣众；第二会时，160000圣众；第三会时，100000圣众。”他们都是阿罗汉。毗婆尸佛寿84000岁，百岁之中圣众清净，恒以一寂为境界，百岁后生暇慧，便立境界。31劫前，世界如来出世，也是三会圣众。第一会有160000圣众，第二会有140000圣众，第三会有100000圣众。80年中清净无暇，世界如来寿70000岁，也以一寂为境界。80年后生暇慧，便立境界。在同一劫中，还有毗舍罗婆佛出世，寿70000岁，三会圣众。第一会100000罗汉，第二会80000罗汉，第三会70000罗汉。70年中无有暇慧，只以一寂为境界。70年后生暇慧，便立境界。此贤劫中，居楼孙佛出世，寿60000岁，二会圣众，初一会70000阿罗汉，第二会60000阿罗汉。彼佛以两手偈子为境界，60年后生暇慧，便立境界。此后，贤劫又一佛出世，名叫居拿含摩尼如来，寿40000岁，二会圣众，初会60000阿罗汉，第二会40000阿罗汉。40年中以一寂为境界，40年后生暇慧，便立境界。此后贤劫中，迦摄如来出世，寿20000岁，二会圣众，初会40000阿罗汉，第二会30000阿罗汉。20年中只以一寂以为境界，20年后有人犯戒，便立境界。如今我出现于世，一会圣众1250人，12年中无有暇慧，只以一句偈语为境界，户口亦清净，身形亦清净，净此三行记，修行仙人道。12年后有犯律之人，有250戒。佛陀接着说：如今人寿极短，净寿不过100年，所以阿难善受持之。阿难请问道：过去久远诸佛寿命极长，犯律者少，无有暇慧，但是现在人命极为短少，不过100岁，过去诸佛灭度后以法住世多久呢？佛陀答：过去诸佛灭度后法不久存。阿难追问道：假设如来您灭度后正法存世多久呢？我灭度后法当久存。迦摄佛灭度后以法住7日。阿难：不要以为现在的如来弟子少，我东方南方弟子各无数亿千，我释迦佛寿命极长，这是因为肉身虽取灭度，但法身存在，应当如此思维，当念奉行。